来其他的新闻，继续来看台北市一间公立的幼稚园，传出讲当地里长因为不满小朋友伤过吵闹，再加上家长接送乌白停车，里长才不满，怎伫个幼稚园门外的花圃也迄个动物摆设物的有机肥，讲有够港片，有够臭，囡仔甲家长拢挡袂牢。啊，里长是赶紧出面来赔花，讲的亚这个有机肥是为着要互花生了较水，安尼莫名其妙去互误会，实在真冤枉。啊，既然这个味伤重，下摆就莫阁压咯。日头早，家长送囡仔上课，延过2礼拜前，幼稚园的门口口煞有真重的臭味，互真侪家长袂堪的。因为这门口长长的花园去烘野动物排泄物的有机肥料。连我经过都觉得哦，这个怎么会在这边小孩子上课的地方来施肥还是干嘛？因为当时知道的时候是说是施肥这样。小朋友说，就是老师有跟他们讲说，是因为可能发种草的关系，所以这几天就会消掉这样。我觉得还好，因为就短暂时间而已。野肥料的人就是当地里长，洪声讲，伊意思是不满囡仔上课时吵吵闹闹的声音，也有家长接送乌白停车的问题，才会找动物的有机肥料用臭味来臭食囡仔。严格里长出面赔会。我们希望说呢，幼儿园是一个花香书香的这个幼儿园，所以我们希望说这个花呢能够多开一点。我们想尽办法找到最好的肥料。当初呢就是施肥的时候呢，第一天我们预判它会下雨，结果它没下雨。第二天早上7点，我已经在这边洒水。里长解释讲，当时用2大袋，大概是10公斤到15公斤的动物有机肥料，而且拢是打扫经过处理的。安尼做就是为着要护花园的花生了更较好，因为是水溶性的肥料，就惊味会伤过重，就赶紧压水，想袂到煞红误花。这些肥料其实是天然的，就是对人体比较没有伤害的那些东西，我们是以比较正向的态度来看待。肥料的臭味已经散了，家长反映了后，里长讲后边袂阁用动物的有机肥料，是讲实在的臭味，若影响到小朋友，嘛引发到里长的纠纷。Hello， 我是林明瑞。想要抢先掌握最及时的新闻资讯吗？赶快订阅、按赞、开启小铃铛，锁定我们华视新闻的 YouTube 频道。